来继续关注乌克兰船员的最新消息。今天凌晨，搜救人员在香港沉没的乌克兰补给船上找到了2具遇难者的尸体。目前呢，搜救人员仍在继续搜索其他16名失踪船员。广州打捞局的蛙人昨天下午在沉船上摸到一扇门上印有英文字母，经沉船船长确认呢是船员的休息室。蛙人随后绑上引索绳，把门拖上水面。香港消防蛙人随後沿着引索繩成功地進入船艙內進行搜索。我哋係越深入嗰個船艙咧，我哋嘅蛙人所遇到嘅風險咧就係越大嘅。我哋有啲潛水嘅蛙人同事咧，佢哋嘅供氣磁帶咧係被呢啲雜物咧係翹住咗嘅，咁令到我哋嘅同事咧就喺個水底咧係停留係超過咗個安全嘅時間。蛙人在凌晨1點鐘左右呢，在一間輔助機械室內找到了第1具屍體，那麼隔了數小時之後，又在一間更衣室內找到第2具屍體。直至今天下午4點鐘，蛙人已經搜索了沉船32間房間當中的5間，沒有發現新的遇難者。